这样哦，很多人可能会在火锅里头加一些角类，那么注意了，这个一颗蛋饺可能就加比这个脂肪含量比五花肉甚至猪蹄膀还要高哦，所以大家在吃这个火锅放这个角类的时候呢，就要特别留心了，三颗蛋饺就等于一匙油了，也因此他们建议啊，比如说呢，少高。 高钠的饮食，因为这样才能避免引发痛风。那民众如果要吃蛋饺，那还不如吃蛋，其实比较健康。吃贡丸还不如吃猪肉。总之，一个原则就是食材越天然，才能降低化学成分，降低对身体的负担。